继续来看台北捷运的景安站，进前讲查囡仔去互骚扰，有一个男子啉酒醉，甲车厢的女乘客喊骂，落车了后，佫一路共对，一直对到电梯口。见义勇为的民众看到，向前来制止，想袂到这个男子动手共攻击，上尾也是互摔倒在地，互移送法办。 小姐真惊吓，话嘛讲袂清楚，向一位警察喊救命。赶快，就是他们挡住，我就赶快走，我就去环状线那边就跟站务员讲。原来小姐坐捷运，向一个查甫乘客高高甜，镜头来到捷运车厢，内底拢是人。一个查甫人看起来歹进情，甲小姐大细声。当时这名王姓男子喝醉酒，先是在车厢里对着女子大声叫嚣，接着又一路跟到了景安站的电梯口，最后才在大厅被民众给压制。电梯内底查甫人硬介塞，要互查甫乘客离开。边仔民众看袂做，随过来阻挡，不过查甫人佮颠倒动手共攻击，两边冤到大厅。后一秒，查甫人总算互压起来。该酒醉男子将矛头转向热心民众，以身体冲撞挑衅，热心民众不堪其扰，将男子侧摔倒地压制。警警与辖区员警到场后，依法将该男管束。查甫人被警察带回警察局，以妨害名誉含伤害罪嫌移送法办。啉酒醉、起酒小，伫咧捷运顶大闹，佮影响到别个乘客，酒请起来了后，后悔嘛袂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